来关心国内消息。2011年，台湾国家档案局开放政治档案给民众去看。不过，这档案说是要安怎解读？国家人权博物馆甲民间团体都用当月时间解破审判档案，出一本号做《政治档案》的讲话册，希望带民众了解要安怎解读政治档案。 捌做过中国广播公司坐广播局的崔小平，1950年到1970年是不列清，不过因为初中捌和共产党接触，1968年获政府认定有参加叛乱组织，而且无去自首，落尾关9年4个月。即马包括1965年杨少豪的自别书，内容写对崔小平姊妹的了解，也佫有调查局的文件和崔小平的判决书，这的政治档案拢互整理出来。 国民党迁来台湾之前，他就已经来台湾了。那可是他的案子很有趣，是到1960年代末，情治机关才侦办他跟逮捕他。 除了崔小平案，这本由国家人权博物馆和台湾民间真相和和解促进会同齐出版的《政治档案的讲话》这本册，也整理蔡慕东、蔡孝乾和柯石图因的政治档案，希望成做台湾头一本专门解读政治档案入门的工具册。咱档案顶头敢有法度讲，看到伊的化名甲真名是对，像这张档案内底就甲伊的化名甲伊的真名，拢写起来，再咱一看就知哦。 原来这个人是安尼。那直接把这个档案当作是真相，可能会对这个政治受害者，变成第二度的伤害，所以这本书真重要的部分就是讲，除了甲你讲安怎找档案，嘛提醒讲爱安怎用档案。 台湾在1999年有档案法，2019年制定政治档案条例。不过档案开放以后，民众要安怎解读？像档案集用的书类、档号的结构，拢有伫这本册小解。希望跳脱英国对受害者为中心的思考，转换到整个加害者体系的了解。记者阿明金、陈保罗、新北报道。